启动。诶？迈巴赫14万公里，早上冷车启动会有砰砰砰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这个燃油压力泄不泄压？熄火啊，120，看看泄不泄。思维打开。我靠，不泄还涨嘞！这喷油嘴没问题啊？那怎搞的？家中常备，那怎么可能没问题呢？那必须有问题啊！换了就 OK 了，这次不按套路出牌了。还是有区别的啊！气氛都烘托到这了，那撇不开燃油宝的问题，对吧？呀，那个没出来，省事了。明显这个比那个黑啊。所以这个燃油宝的问题呢，我也没办法，我也生产不了，我也灌装不了，对吧？我这柴油的，这汽油的断货3个月了，什么时候有这个没有具体时间，就是不知道，就是等。那个燃油宝还是要加的啊，不烧机油的车没有什么积碳，你就不用担心什么烧机油拉缸。但是高压缸内直喷的喷油嘴还是要防一防的，这一个喷油嘴一部 iPhone， 好吧？但是你燃油宝千万不要乱加啊，乱加1瓶缸里面就差不多结束了。